好，现在追踪第一线，我们要带您掌握到几个议题哦。很多人一出国的时候就很兴奋，从机场呢就一路开始猛拍照，但是呢要小心，有可能触法哦。像是一名外国乘客用手机拍摄中国大陆的机场，居然就遭到举报。那的中国国安部是指出说，私自拍摄机场已经属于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，怎么回事呢？详情要连线 TVBS 驻北京特派记者敏珍。许多人搭飞机在快要降落的时候会喜欢拿手机对着窗外来拍照，现在要前往中国大陆的民众对于这个动作可是要小心了。就在6月12号，一架由浙江义乌飞往北京的航班上，有一名外国的乘客是将手机卡在遮光板拍摄机场，结果他遭到了后排乘客的举报。同样在不久之前，东南沿海地区某个机场在大陆，有乘客在飞机滑行起飞的过程当中，是无视机舱内的广播还有空服员的要求，擅自用手机对机场周边设施还有建筑来录影，结果机场观测到有乘客没有关闭遮光板以后，是立即要求飞机重新滑回停机位，直到相关部门确认消除泄密的隐患之后，航班才可以重新起飞。那么对于这些事件呢，中国大陆的国安部就发文表示，当前中国大陆运营的机场当中，有将近1/3的机场是军民合用的。那么在这些机场没有经过允许私自拍摄，属于严重危害国家安全的行为。那么中国大陆国安部还提到，军民合用的机场是平时兼具民用运输还有空军日常训练，暂时可供军事使用的机场。由于军民合用的机场往往是有部署重要的军事装备，并且承担日常演训的任务，民航乘客应该遵守相关的规定，不得以擅自的拍摄敏感的军事区域还有军事设备。好，这是不是太血汗了呢？来看到中国大陆的电池巨头宁德时代，近期传出他们要求员工超时加班100天，引发了外界的讨论。失败把时间交给了敏珍。中国大陆电池巨头宁德时代近期传出要求员工要奋斗100天，并且实施8-9-6的工作制。宁德时代董事长曾蕴群在夏季达沃斯论坛是对此做出了回应，他说所谓的奋斗100天就是号召大家要去练好基本功，没有要强迫大家。他也强调，在新能源卷价格的环境下，价值才是最重要的。那么他谈到价值，曾蕴群他还在论坛上举例，比如其他人做出的电池是无法被循环的，价格可能是1块钱人民币，那么他们做出来的电池是5000个循环1.5人民币，从价值的角度平均下来，自家是最有价值的，所以应该不卷当时在买卖时的价格，而是卷整个生命周期里的价值。那么还有对于外界关注研发投入的议题，曾蕴群他认为企业之间比研发投入的100%意义并不大。宁德时代去年营收是超过人民币4000亿，研发费用是几百亿，那么小一些的企业研发投入占比看起来不小，但其实就是投入几亿的资金，但是在电池这样的研发上，他认为这些投资其实是很小很小的。那么现在虽然宁德是为自己的产品品质挂保证，但奋斗100天的消息传出来之后，还是引发网友的热议。有人是认为这意味着宁德时代过去躺着赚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